学 Blender，搜浩克肥虫。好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咱们做一个机械键盘放到旁边。那这个键盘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先在这边呢做一个 box。这个 box 呢规定好我们这个键盘的大小。当然，这个现在呢我们所设计的这个大小呢，尺寸可能不一定正确啊，这个没有关系。然后呢，我们在这边的话呢，去把这个面 Shift 键加 D， 复制出来一份，按 P 分离。分离之后的话呢，就单独的这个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，漏布工具环形，或者说直接把它缩小吧。OK， 我们在顶视图上面哈 ，S 键，然后呢在这里缩一下，缩一下呢，先把它缩成一个就是我们的一个偏正方形的一个样子。通常情况下呢，这种卡通的这种键盘的话呢，我们不适合把键盘画太多啊。好，那么现在呢，在这边 OK， 我就可以开始来进行一个复制。首先呢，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先预留一些位置出来，然后通常情况下呢，这个键盘呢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共有这个大概6排左右的这么一个情况。然后呢，我们单独的来控制一下。好，我们按 Shift 键，这边的话呢，其实如果你不按照我们的正常的键盘这个键位数量，也是可以的，因为它本身是一卡通的一个效果哈。好，我们在这里摁 OK， 沿 Y 轴，然后 Shift 键加 R。我们复制上一堆。好，复制上一堆以后呢，在这个顶视图上面呢，我们再 Shift 键加 D， 我们再沿着这个 X 轴，然后呢，在这里面去复制一下。复制一下以后呢，这个键盘呢，这个位置呢，我们在这里面呢需要错开一点。OK， 很好。错开一点以后的话呢，在这边可以再来一层。好的，然后呢，在这边 OK， 好 ，Shift 键加 D。我们再错开一点，沿 X 轴，再继续复制。然后呢，在这边呢，我们稍微再错开一点，行嘞，然后呢，这是3层字母键，上面还有一层数字键哈。OK， 好嘞，再 Shift 键加 D。OK， 我们在这里在 X 轴，再复制上一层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依然是错开一点。其实它的第一排这边的话呢，应该是一个整齐的。然后呢，从第2排开始，这个不一样了 ，Tab 键，我们在点模式下，在这里拉过来。好，拉过来的时候的话呢，我们在这里平移，平移一下，平移一下以后呢，这块呢，到时候我们尽量的把它拉整齐就 OK 了。好，这边呢是 Tab 键，然后呢，你还可以加一个这个锁定键 ，OK， 这边我们再来一个锁定键，之后呢，这块的话呢，还可以再来一个。不管是 Shift 键、Ctrl 键什么的都可以放到这边。这样的话呢，就可以做到确保两边一致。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再按 Tab 键，然后呢，把这边的这个退格键，我们在这里拉过来。好，拉过来了以后呢，这边呢还有包括像斜杠键，好的，也拉过来。甚至是什么呢？甚至是你可以在这里做一个回车键，我觉得也无伤大雅哈。OK， 做一个这种英式的这种键盘的回车键。好，这一块的话呢，拉过来 ，Tab 键把它呢，拉下来 ，Ctrl 键加 R，加分段。加分段以后呢，我们现在呢就需要确保什么呢？就是确保它这边的这个边沿呢，需要跟这边一致。跟这儿一致，它怎么弄呢 ？OK， 我们一定的是想把这个点，在这里面和这边的这个点呢进行一个对齐。好。所以的话呢，我们在这里切换过来以后，尤其是在这个点模式下，那么怎么样来对齐呢？我们可以开启捕捉，这个命令呢，就是捕捉了，捕捉到谁呢？捕捉到顶点，我们可以选择顶点，然后呢，在移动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摁 X 键，确保它呢，只对 X 轴进行捕捉对齐，很好。哦吼，我们这个点应该选2个点哈 ，OK， 好嘞。然后按 G 移动，摁 X 轴，然后呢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能够轻松的捕捉上。好，如各位所见哈，那么这2个点的话呢，咱们就捕捉上了。那么在这边呢，亦是如此。OK， 好，我们在这里按 G， 然后呢按 X 轴，然后呢在这里面轻松的捕捉上。行了，这样捕捉上以后呢，这些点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 M 键根据距离进行焊接，把这个合并的距离呢调大一点。好嘞。
这两个没合并啊 ，Ctrl 键加勾，好嘞，然后 M 键合并，好，两个点合并上了，这个呢就是一个大大的回车键了。这个我们先移开好了啊，先 X 轴移开。好，然后呢继续的把这部分选中，就是这部分的按键。好的，咱们在这里呱唧呱唧选中 ，Ctrl 键把这剔除掉，继续的独立。好，在顶视图上面，好，继续的按 Tab 键，然后呢这边的点呢拉过来，你可以这一块呢使用我们的缩放，把它拉的齐平，0 ，OK。使用公共坐标轴哈 ，OK， 好，拉平，行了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拉得非常的整齐。如果对这边这个点的整齐程度不是很放心，我们也可以在这里按0，这样的话呢，就把它拉平。拉平之后的话呢，我们现在需要把这儿所有的这些面，然后全部选中，进行什么呢？进行一个挤出 ，OK， 好，然后沿着我们的 Z 轴，在这里面把它挤出来。那么在这边我们可以继续的插入，摁一下 I 键，然后呢进行插入。插入的时候啊，最好把这个就是各个面关掉，不要让它去分开插入。好，然后呢这边插入的量，我们可以稍微的小一点，行嘞。然后呢这边的这个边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把它们全部都给它干掉哈，就是说所有的这个外边沿的这个小硬边，因为我们知道啊，这个键盘它是一个梯形。所以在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外面的这个边呢给它干掉它。好，选中以后呢 ，Ctrl 键加 X 键，好，在这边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成为了一个梯形的这么一个键盘。梯形键盘之后的话呢，还可以再对它呢进行一个就是边沿这边哈。OK， 我们选中它。好，边沿这边呢，咱们都给它选中。Ctrl 键加 B，OK， 在这里面呢进行一个圆润化的这么一个处理，好，非常棒。那然后呢，上面的顶面这一部分，也选中它。顶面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再摁 I 键，再插入一丢丢。用移动工具呢，我们再向下 ，OK， 稍微凹陷一点，把这个捕捉关掉 ，OK， 向下凹陷一点。平滑着色，你呢可以在这边的话呢，把它们都合并到一起。Ctrl 键加勾，合并到一起。合并到一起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进行一个平滑着色。好，这样的话呢，键盘呢就有一种向下凹陷的这么一效果哈。颜色上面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给它一个稍微灰一点的这种颜色。然后呢，它有的这个键盘的这个键位的话呢，我们做出一些标注来。突然间发现这儿还少一空格键啊，我们在这里摁 L， 好嘞，然后呢 delete 掉，把这边的这个按键的话呢，在点模式下，咱们拉过来，好的，这样的话呢，回车键也有了，这样的话感觉就非常的棒。好，然后呢，在这边的话呢，我把它呢放到桌面上面。从侧面来说的话呢，这个键盘 OK， 先把它的大小，请先跟我在这里确定一致。然后呢，在顶视图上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就是它的这个底座的这个大小是不是 OK。Tab 键，在点模式下，好嘞，再把它往这边拉一点。边沿的话呢，还是需要做一下切角 ，Ctrl 键加 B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边沿 Ctrl 键加 B， 再继续的做切角。这个底色的话呢，我们也是给它一个银白色，金属拉满，粗糙度控制好。好嘞，然后呢，在这边呢 ，Ctrl 键加勾，我们进行合并。这边的话呢 ，Ctrl 键加 R， 加分段。如果这个分段加不上，我们可以在这里 L，然后呢
Shift 键加 H 键呢，我们可以进行独立显示。好嘞，Ctrl 键加 R， 这些点呢，我们要把它连接起来。底下这个面呢，其实可要可不要哈，倒是无所谓。这些点的话呢，我们也要把它连接起来。很好，就是保证它这儿的这个布线呢，要完美。Ctrl 键加 B，OK， 好嘞。这样连接好的这个顶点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布线就特别的棒了哈。OK， 走你，然后呢这边 OK 再走你连接上。至于说到底下这个面，你们知道的，我其实特别喜欢节约，这种布线。Ctrl 键加 R， 可以在这边呢加几个分段，再 Ctrl 键加 R， 再 Ctrl 键加 R， 加分段。Alt H 键，然后呢把它们都调出来。键盘呢现在太平展了，太平展了以后的话呢，我们有一个弯曲的命令，非常的棒。这个弯曲的命令呢是属于修改器里面的一个范畴。变形里面呢，这里面呢有一些骨架什么的，这个我们在后面讲骨骼的时候会聊到。其中呢有一个叫做简易变形，它既可以产生扭曲，也可以产生弯曲。你可以看一下哪个角度是正确的。比如说这个角度现在是这样弯，证明这个轴的朝向 Z 轴的朝向不对。我希望这个 Z 轴的朝向呢，朝上，所以摁 Ctrl 键加右键括号键，在这边我可以改变一下这个 Z 轴的这个方向。比如说我们在这里旋转一下，好，绕着 Z 轴旋转，太棒了。那然后呢，再摁 Ctrl 键加右键括号键，好，关掉它。你甚至可以在这边呢，在移动这个坐标轴的时候，还能改变它的坐标轴的位置，看是从哪边来产生这种弯曲。好 ，Ctrl 键加右键括号键，关闭这个操作模式。这样的话呢，咱们的键盘呢，就卷起来了。移动到桌面上，稍微旋转一下，不要放那么整齐。OK， 好，先放到这边来。这样的话呢，咱们的键盘也就做得了。鼠标呢也非常好做，鼠标在这边的话呢，也是从一个 box 开始就可以了。好。咱们在这里来一个鼠标，夸张了一点哈，这个鼠标会比较胖，比较大。然后呢，在这里面呢 ，Ctrl 键加 R， 加分段 ，Ctrl 键再加 R， 继续的加分段。然后加分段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面呢，去把它呢，去进行一个这种细分平滑，生成修改器里面的细分平滑。加细分平滑之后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时候一看，妈耶啊，这上面这块的话呢，感觉到太平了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 S 键，稍微收缩一下。这边呢，好嘞，收缩。顶视图上面呢，可以把这些点，咱们在这里面呢，使用移动工具，往回拉一下。这样的话呢，就非常的圆润了哈。好的，这边的这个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面缩放。然后呢，在这里面沿着中心轴啊，就是经常我们轴标，这个轴要来回的进行更换。好，然后呢，这边的这点也是如此。拉一个胖胖的一个鼠标出来。从正面来说的话呢，这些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在这里稍微向下拉一些，以确保呢它非常的圆润。如果这像我一样哈，一看妈耶啊，这块不平了，赶紧修一下。不平整的时候呢，缩放工具是一个不错的一个工具。我们在这里呢就可以把它去摁数字键0，进行这种拉平的一个处理。那然后呢，你还可以在这里面呢删除掉其中的一半。我们会看到啊，细分平滑和这个镜像功能呢是特别常用的这种功能。好，那么顺序呢也最好是先对称镜像，然后呢再进行细分，这样的话呢不容易出错。好嘞，这边的这个点的话呢，在顶视图上面，我们也把这边拉一下，处理好了以后，然后呢看一下这边的这个咱们的按键啊，应该也该跟着一起来这个制作一下了。好嘞，哦吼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这个点，我们在这里面呢，从侧面，在这里往下拉，压一下之后啊，这边的这个点，请允许我再把它做胖一点哈，各位，胖一点的话呢，就非常符合咱们的这个卡通的这个效果了。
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可以把这个呢修改器全部应用掉。应用掉以后呢 ，Tab 键就是我为了要的就是保留这个细分的效果，因为一旦保留这个细分的效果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再次的处理的时候呢，会有更多的这个分段，来帮助我们进行细化。好，那然后呢，这边的这个按键，你可以把这边的这个点，就是 OK，我们的这个点在这里拉平了。好的，我们可以把这儿的这个点选中它。选中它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利用缩放，好，数字键0，沿着它这儿拉平，拉平以后，我们就可以把这边的这个面，选中它了，就是我准备把这个鼠标的按键的这块 ，OK， 咱们把这儿，把它分离下来，按 P， 去分离。好，分离之后的话呢，我们单独的看这个，这鼠标，那这里的这个面的话呢，我们把它呢挤进去一点。你可以在这里把这个边 ，OK， 在边模式下，好，边模式下呢，我们再从侧面按 E， 然后呢进行一个挤出 ，Ctrl 键加 R 键，加分段 ，Ctrl 键加 R，加一个分段，好的，还不错。这儿呢就有这么一个空壳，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在做这个按键的时候呢，会比较的容易处理。再 Tab 键，然后呢这边的这个按键呢，这里 Ctrl 键再加 R 键，好嘞，我们再继续的来加这个分段。好，加分段以后的话呢，你可以把这块的这个滚轮这儿，咱们在这里面呢给它摁下去。Alt 键加 E， 然后呢，沿法向我们在这里挤进去一点，很好。这个整个的这个边沿呢 ，OK， 就这边儿，也就是这个边儿和这个边儿，得嘞。我们在这里也按 E， 然后呢再挤进去一些。Ctrl 键加 R， 继续的来加分段，让这儿硬起来。这个小接缝啊，这块我觉得合着是不是还得再来一下？应该先把这个小接缝，咱们先处理好啊。OK， 请等我。很好，然后呢，把这个 Clip 先关掉，把这边沿，现在都选中它。都选中以后的话呢，我们从侧面按 E， 然后呢挤出来一个 ，Ctrl 键加 R，加分段。把这个对称呢，咱们先关掉，看看这里面这个面，加出来了没有？好，加出来了以后呢，打开看一下，这个对称的时候的话呢，我们是有一个合并的，把合并关掉，让中间这个接缝这儿呢，更加的明晰。好，现在呢，平滑处理这个还是要有的哈，我们在这里平滑一下。这个边这儿呢，不是特别好啊，如各位所见，就这边这边的话呢，为什么不好？是因为它这儿的这个布线，这儿 OK， 看起来有一点点的尖锐，有一点点的尖锐呢。这块这么处理，按 K 键，你可以在这旁边呢，这块的话呢，再卡上一圈线。这个呢，是一种典型的这种硬表面方式的一种建模的技法。要确保这边的这个布线呢，都连成四边形，才可以。OK， 在这里按勾。尽量的都把它连接成四边形。好，这边的话呢也是按勾，在这里 ，OK， 连接四边形。那么在平滑的时候呢，它这个边沿这块呢，就不会特别的尖锐了。好的，主要刚才这边的加线是为了让它去移动一下。Tab 键，这边的这个点 GG。好嘞，拉一下，把它拉的稍微均匀一些，行，还不错。材质看给了没有哈？这个鼠标的话呢，咱们就给成这白的，我看也问题不大。然后呢，在这边 OK 给成一个白色。好，开始来做它的这滚轮，这块的这个弧度其实问题不大啊，这块这个弧度。好嘞，滚轮的话呢，从侧面，我们在这里把这个
就是游标放到这里来 ，Shift A， 然后呢添加一个这个圆柱形。圆柱形的话呢，分段数因为它很少啊，所以分段数呢我们在这放小一点，0.1。面向咱们的这个视图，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进行一个这种对齐。选中一下，咚咚咚，哎，旋转一下。好嘞，现在呢，你可以把它移动过来 ，S 键，哎，缩小一下。Ctrl 键加 B， 哎，该有切角的地方，哎，我们还是要有切角。这滚轮的话呢，哎，我们在这里弄成黑的，平滑着色。哎，这样的话呢，哎，滚轮也有了。滚轮有了以后的话呢，前面还可以连个鼠标的线啊，当然无线鼠标这个其实也没问题哈，无线鼠标吧，啊，咱们就直接来一个 ，OK， 无线鼠标搞起来。通常呢，这种手绘版的话呢，还会配一支笔啊。手绘版的话，咱们刚才快进的时候已经看到了，并不难做 ，box 就来了。然后呢，再画一支笔，这个笔的话呢，我们也是哎，在这里把游标放到这儿，还是从这个 Shift A 圆柱形开始啊。笔的话呢，分段数这个分段数可以少一点，10个分段，我就觉得足够了，因为它主要是半径很小，然后呢，这个长度哎控制一下。旋转，哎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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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旋转过来了以后呢，我们在这里可以 Ctrl 键加 L 关联材质，好，这材质它就来了。Ctrl 键加 R， 哎，加分段。通常情况下呢，这个笔尖这边呢 S 键，哎，我们稍微收缩一下，按 E， 然后呢进行一个挤出。好嘞，哎，有这么一个笔尖 ，Ctrl 键再加 R 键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稍微收缩一下。OK，S 键。后面的笔尖的话呢，哎，笔的后端，哎，咱们在这里 OK， 可以在这里再来一个。然后呢，再挤出一点 ，S 键，再挤出，再挤出，好嘞，再挤出一丢丢。把它后面哎做圆润，这个边界的话呢 ，Ctrl 键加 E， 哎，标记为我们的这个锐边，这是橡皮擦啊这块儿。然后呢，这块的这个边 ，Ctrl 键加 E 也是标记为锐边，哎，凡是需要标记锐边的地方，哎，这咱们都把它不要吝啬哈，锐边标记好。然后呢，这边的平滑走起来180，当然你这个平滑着色啊要有的。有这么一支笔，笔上面的话呢是有按键的哈，这部分。另外的话呢，我觉得这个面 ，Ctrl 键加 R， 哎，加一点分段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这个面上面的话呢，哎，我也打算换个颜色。你可以在这里面呢再新建一个纯黑色，然后呢指定给它做一点变化出来，粗糙度 OK， 哎，拉粗糙一点。笔尖呢有白的有黑的啊，这都无所谓。顶视图上面呢，我们现在在这块 OK， 好 Shift A， 然后呢新建一个这个小 box， 嚯啊，这 box 一弄就特别大哈。你可以在这里尽量跟这笔呢去看齐啊，这都没问题。点模式下，这边的这个点呢，哎，咱们在这里拉出来一点。好嘞，哎，这笔上面呢有2个按键，底面呢，哎，咱们在这里删除掉。手绘板呢是咱们这个话说啊，这手绘板是我们做设计啊必须要用到的这么一个工具，就是说在我们后面做雕刻呀、做什么的时候呢，哎，它都能够用得到。OK， 好的 ，Ctrl 键加 R。哎，在前面加一节分段 ，Ctrl 键加 R， 后面加一节分段。加分段的目的呢，是为了这笔尖没有这么笔的按键，它没这么硬哈。OK， 平滑一下，
关联一下材质。这边的话呢 ，Ctrl Shift 键加 R，OK， 把这边 S 键缩放一下 ，Ctrl 键加 E 标记为锐边，平滑着色。然后呢，你可以 Ctrl 键把这个按键选中，这儿 Ctrl 键加勾，我们合并到一起。哦，这个妈呀，这合并以后就很麻烦是吧？还增加了平滑，得嘞，那你就别给我增加了。可以在这里面呢 ，Ctrl 键加 P 哈，加一下副对象。副对象在我们做那个什么的时候会用到啊，骨骼的时候我们那儿会用到。好，这支笔的笔尖儿，现在这个笔尖儿有点长。这笔尖儿的话呢，我们稍微再往回收一点。把这笔呢，给我放到旁边去。好，这一看就是一画画的，是吧？学 Blender，搜浩克飞虫。